台北市长郭文哲下晡伫防疫记者会顶头宣布讲，台北市要设加强版本的防疫专职旅馆，专门收一寡无需要住院的确诊者。不过，台北市旅馆商业同业工会表示，即马防疫旅馆的分流政策、工作人员的训练等等拢有问题，希望这就要赶紧来改善。也就是说，台北市长郭文哲日前宣布，设立加强版防疫专职旅馆，收治快筛阳性加轻症的新冠肺炎患者。目前台北市已经有4间，伫旅馆内底是会有医护人员加警察进驻。郭文哲讲，这就是台湾版的饭床病院。其实这些人再做个 PCR 检查，如果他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其实他可以重新回到社会。不过，台北市旅馆商业同业工会指出，即马防疫旅馆其实也是有难做伙大的问题，应该要明确甲入境隔离14天的人、快筛阳性的人、加核酸检测阳性的人分开大，而且应该要考虑到旅馆的房间数，愈少房间数的旅馆受风险愈悬的族群，工作人员的训练嘛要无同。所以我是建议，应该是在60床以下，来安置这些快筛阳。那至于如果是那个核酸检测阳性的，那个95%是确诊，那种的话，应该是要安置在医院附近30床以下的小旅馆。卫健法建议，收治检测阳性的旅馆，工作人员的劳动条件嘛应该要无同。风险较悬的旅馆工作人员，工时应该要缩较短，安尼才会使保持专心适宜。记者郭碧君、郑派文台北报道。